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今天给儿子的房间钉天花板，要把这些缝隙用木板全部封住，不然会有老鼠。这些天花板放了一段时间，颜色都变深了。物象之鸭，今年一路发。今天中午吃炖鸭子啊？对呀。去蘑菇屋后面摘个冬瓜，冬瓜炖鸭子应该不错。冬瓜挺好的，还碰瓷儿。就摘这个小的吧。我们公司一天到晚叫我们摘，今天给他摘一个过来。这是铁皮冬瓜，这么硬。倒一点82年的红酒，来一点农夫山泉，一把人参，大火伺候。偷懒不想砍柴，就这样。牛，牛牛。你有一双深情的眼睛。今天炖的冬瓜炖鸭子，尝一尝，应该是很美味的哈，自己摘的冬瓜。给你看。不错不错。吃完饭继续干活。开始安装窗帘轨道，由于上次装的窗帘不好看，这次经过再三挑选，最终选择在网上定制窗帘。本来是包上门测量安装，万能的举局会安装，就让商家便宜了一点，我们自己测量安装，又节省了一笔。这款窗帘是原木奶茶风，跟我们家还特别搭，自然仿原木纹理，又做了高温定型工艺，垂顺有型，再加上精美的绑带细节加持，颜值与品质都在，超级喜欢。这是改造前的样子，这是改造后的样子。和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今天打算用这2根钢管做一张悬浮床，举举不会做，阿春找了视频现场。
我和老公回农村生活，我们是被这张图吸引回来的。为了明年春天蘑菇屋前面有这样的油菜花田看，今天菊菊把油菜花回农村花5万买了一个这样的豪宅，老公下，你们说钉天花板有老鼠，那不钉天花板又难看，有什么两全其美的办法嘞？这是改造前的样子，这是改造后的样子。中午炸一个煎藕年糕给菊菊吃，再弄个小炒肉，每天在这里做饭都心旷神怡，很美味的。鸡蛋木耳灌大肠，这个只有健欧有哦。先，我们这个柴火灶什么时候开锅啊？不知道啊，有什么仪式感开锅啊？你看这个蛋菇跟蘑菇一样。哎，你在干嘛？吃饭了？我在得物上刚买的马克华杯，才200多，挺百搭的，还防水，又是品牌直发，正品有保障。看不出来这么划算，挺大气的。链接发我一个，我给我老爸也买一个。链接我已经放在评论区了，还有很多大牌的衣服、鞋子也在打折，你也赶紧去看看，还能抽青年优惠券。哎，顺便给老爸也买一个吧，就说是我买的啊。你想得美哦。没想到这个猪大肠这么好吃啊！再来一块。今天我们把这个